一拳超人第10话可以说是观感最差的一话，不但有第3季以前那种夜店滤镜、PPT 作画、速度线打斗等等问题，最重要的是音效还跟不上。这个视频我们就来看看第10话的那些槽点。这话播出以后，估计评分又要往3分以下走了。第一个，香烟变成棒棒糖。一场大战结束，僵尸男经历了千辛万苦，才好不容易获得了战斗的胜利，身心俱疲，好不容易身体恢复的差不多了，然后不慌不忙的拿出了一个完好无损的棒棒糖，是多么的突兀！这么大的一个棒棒糖，你是藏在哪里的呢？经历了这么激烈的打斗，居然完好无损。在漫画中，僵尸男拿出的是烟，可能香烟需要处理能理解，但是拿出这么大一个棒棒糖还是太突兀，小一点的也不至于这么突兀。第二个，音效跟打斗对不上。第10话的音效不知道配着什么东西，僵尸男跟吸血鬼刚开始的战斗，音效根本都对不上，两个人根本没有开始打斗，一拳一脚的打斗音效就开始了，而且还是那种非常劣质的音效。甜心假面对战努 S 那里，怼着甜心假面的脸部，然后解决了努 S， 只有一个音效，画面都没有。努 S 死没死，观众怎么知道？甜心假面怎么解决努 S 的？全靠观众想象吗？全靠想象的话，要你动画干什么呢？紧接着下一个场景直接是一张 PPT 平移过来，三剑客看到了诸神的战斗画面，这平移也太难受了。第三个，大量速度线 PPT 夜店灯光，这是老生常谈的问题了。这种大量的速度线 PPT 夜店灯光，基本充斥着一拳超人第3季，涉及到三剑客的战斗基本都是这样，三剑客的脸还时不时的有些崩坏。说白了，这 PPT 加上速度线能算打斗吗？长发鬼的夜店滤镜不知道哪来的，时不时变换一下颜色，知道的人知道你是鬼籍怪人长发鬼，不知道的以为你是夜店牛郎呢。这些操作非常影响观感的同时，也让观众对一拳超人第3季慢慢的失去信心。第4个，原子武士的斩击。原子武士的原子斩应该是一拳超人的特色之一，毕竟一拳超人中用刀剑的人本来就不多。来看看第1季原子武士施展斩击的时候，而现在原子武士的战斗，手动一下放点红色蓝色的特效，这就是剑术激烈的在比拼吗？原子斩就更加的搞笑了，几次的原子斩都是这样，红色蓝色的刀影搞几道，再搞点速度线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原子斩吗？第1季中也有原子武士展现原子斩，我们再来欣赏一下。本来以为第1季的原子斩也就那样，现在才发现真是太优秀了。接下来的一场战斗就是原子武士对战黑色金子的名场面之战。如果下一话做得不好的话，看来一拳超人第3季完全可以盖棺定论了，的确是烂完了。后面什么龙卷对战大囧眼，什么奇遇对战怪人王，完全不值得期待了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，我是一，喜欢一拳超人的内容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